妹妹，这个天气太热了，要不我们开空调吧？好啊，好啊，我现在就开。谁让你们开空调的？爸，不开空调太热了。哪有那么热？我在外面干活都好好的，你们不会开窗啊？打个窗户，风进来了就不热了。今天有40多度，还是会很热的。闭嘴！那我还要干活呢，那怎么办？心静自然凉。再看着你们开空调，就给我滚出去！好热呀，好热呀！哎，搞饭给你们吃啊！哎，一爸，怎么了？爸，姐姐说好热好热，就睡着了。一宝，这么疼，我送你去医院。爸爸，我好饿。好饿？柜台上不是有面包吗？这是面包。好，妹妹，我们去吃面包。爸，这个面包都坏了，不能吃了。坏了？我买的才1个礼拜啊。这保质期才1天呢，我把它丢垃圾桶了。哎，你不能扔，浪费粮食。你不吃给我吃。这个变质面包吃会对身体不好的。没事的，放那里，我等一下吃。那好吧。来，你们吃点水果，我等一下给你们做饭啊。爸，这有2个菜是放了好几天的，你怎么还拿出来吃呢？放在冰箱里面的怎么会坏呢？1个月都不会坏。你们不吃剩菜，给我吃吧。现在小孩太矫情了，这也不吃，那也不吃。怎么回事？好痛啊！哎呀，肚子怎么好痛？哎呀，上个厕所看一下。哎呀，怎么还是痛啊？哎呀，要不去医院啊？哎，算了，不浪费那个钱了。哎，早点药吃一下。哎，找到了，1年前的肠胃药。这个药怎么不管用？哎呦，越来越痛了。哎呀，哥，没什么事。医生说啊，就是吃了一些不卫生的东西，过2天就好了。不是我说你啊，上次为了省那点电费，把侄女都带到去医院了。你看这次去吃那些过期的食品，省那点钱，把自己搞成这样子，你这是得不偿失嘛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早知道这样子，我就不省这点钱了。这2次来医院，花了我1万多。没什么事啊，我就放心了。这个奶粉你拿着喝，挺好的，我每天都喝。哥，我乳糖不耐受，一喝牛奶啊就不得劲，你拿回去吧。我也一样，喝牛奶粉啊就不得劲。这个是羊奶粉，而且配料表很干净。你看，只有生羊乳、全脂羊乳粉、木糖醇、抗酸钙。小孩子还是中老年人都需要补钙。羊奶粉不是很贵吗？平时卖的很贵的，超市里面啊都要200多一箱。现在搞活动啊，79块9一箱2罐，里面有40包。没有糖，口感真好，一点腥味都没有。不管送朋友还是自己喝，都是不错的选择，而且啊真的很实惠。需要的家人们点击下方链接下单吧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